大年农历初五也刚好是西洋情人节，高雄爱河湾的黄色小鸭不仅双鸭相会，也特别错位呈现浪漫的 kiss。 黄色小鸭是由拖拉船拉动，缓缓靠近彼此，可爱模样萌翻了现场民众，来朝圣的民众也忍不住应景发挥创意，学黄色小鸭错位亲亲，开心留下甜蜜蜜回忆。春节这几天高雄港边人潮多到爆，几百万人来看小鸭，不过有民众说排队等轻轨时间就超过一个小时，高雄市府鼓励搭大众运输，班次却不够，希望配套措施要再加强。